新冠后遗症真的不可轻忽。现在有不少新冠肺炎康复者，即便康复之后，还是会出现咳嗽状况，也有人肺功能明显下降。医师建议可透过运动帮助恢复肺部机能。也有研究指出，长新冠患者肠道中缺少部分有助提高人体免疫力的细菌。当肠道缺乏与免疫力有关的好菌时，可能会导致持续咳嗽情况。长新冠目前确实造成大家生活上非常大的困扰。我们目前观察到说，大概其实相当比例的人其实有所谓包括失眠、喘、体力不支，或是说运动耐力比较差等等的这样子的后遗症。COVID-19 的变种，这是一定会变来变去的，所以它会很长时间跟人类在一起。然后那么多的变化之下，有时候你要依靠疫苗、依靠那个药物的时候，它防不胜防，你知道。所以我现在认为最重要的还是从你日常的饮食去着手，比如说你要多多吃可以增加你免疫力的饮食，多多吃对能够增加你肠道菌的丰富度的那种饮食，这比较重要。饮食均衡观念很重要，除了饮食之外，生活习惯和压力控制都不可轻忽。益生菌对 COVID-19 有帮助，是来自一个理论基础，就是肺肠轴啦。肠道菌经过肺肠轴会影响我们的肺部的免疫力跟里面的一些菌的杀伤力等等这肺肠轴很重要那益生菌过去是对那个流感对流感的效果是非常清楚的证明了，已经有好几篇论文指出说益生菌确实对 COVID 的预防、它的痊愈的时间的缩短，还有它的 Long COVID 的快速改善都有帮助的。后疫情时代，专家建议摄取足量蛋白质及热量，像是脂溶性维生素与 B 群、矿物质钙、镁、锌等，可强化修复基础黏膜保护与抗体免疫能力。预防胜于治疗，因为治疗你真的防不胜防的。OK， 那益生菌呢？我认为益生菌对 COVID-19 的预防、治疗以及预后都很有帮助。可是你必须要去慎选那些有确实的一些研究数据，证明说这个菌确实会增加机体有机体生物体的免疫力啦、抗菌力啦。知道益生菌的话，对于我们肠道的一个菌种可以有一些改善的一个效果。那有些人可能在他新冠确诊的期间当中，有可能他会合并有一些感染的问题，所以可能会使用到一些抗生素或一些消炎药。那有可能吃了之后会改变了我们的肠道的一些菌株。那这时候在我们就是解隔离之后，就是在恢复期间的话，我们多补充这些益生菌的话，其实也可以帮助我们的一个肠道的一个菌丛快速恢复到一个比较正常的一个状况。好好吃，好好睡，好好运动，这些都会影响我们肠道菌的组成。好好吃，食物里面就有益生元，熬夜那些坏菌就会增加。百里香中其实富含很多百里香酚以及迷迭香酸等多种的植化素，它们具有抗氧化、抗病毒，还有消炎止痛多种功效。在国外的文献其实也有指出呢，百里香在呼吸道方面具有降低喉咙发炎以及帮助排痰的功效。各国专家针对新冠后遗症认为，可能跟肠道益菌失衡有关。事实上，菌相失衡导致严重的新冠肺炎症状，若痊愈后仍持续失衡，有可能让身体呈现发炎，绝对不能轻忽。TVBS 新闻廖广斌、焦汉文、陈如环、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掌握全球情势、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